了，你有啥物？用爱动跳啊作，动作会使甲伊教。不准讲，阮若甲伊叫讲，啊，你哪会转来？啊，伊爱一个动作还是啥物？啊，因为伊是班头厝遮，大家拢熟悉，啊，足久无看的。对啊。伊是公营倒转来，因为足欢喜的嘛。啊，主角啊，就是行路无可能做正经的，做规矩的嘛，啊，就跳的嘛吼。我感觉讲，因那礼拜吼连续16吨呐，吼，而且咧，我讲的，你听伊咯。你卖走，有跳啦，酒店嘛，请安尼一点就辛苦啊。正经的啦。啊，不安尼吼。足简单的，因为转来故乡是一个算返乡嘛，爱炸着这种做欢喜的心情，吼，有一种吼，咱迄个你在左边迄种跳吼是安尼，安尼吼，安尼，嘿，安尼我做无？来，要吹通告无？来，你来做一届，阮伫咧铁机啊咯。1、2、3，好啊，安尼啊过来，1、2、3。我知啊，哎，你甲技术啊，烫掉，你怪讲，你穿，可以吃。你做得最好啊，100分呢。袂啊，伊来演全民哦。